各位异端异教霸凌者，食人巫师刽子手，母妻父嫁兄弟夫，鬼父母娶姊妹嫁，托斯卡纳公交车，中世纪孟德尔，恶行从爱尔兰到契丹，无人不知无人不晓的小奸小恶 CK 玩家们，大家好，我是徐日梦。今天呢，依然是从夯到拉完了的兵士排名。本期的话是轻步兵，也就是伞兵的重置。伞兵特点呢是花费和维护费普遍较低，性价比高，通常呢克制重步兵，在森林、丘陵、山地等复杂地形呢有加成。缺点呢是伤害和坚韧数值不高，总体的编队实力差一些。好了，废话不多说直接开始。首先上场的第一位呢是伞兵伞兵本兵。编队实力一般般，不过性价比在轻步兵里算是不错了。有利地形加成呢也很一般，没什么好说的就放在这个 MDC 等级作为基准吧。第二位守卫，没听说过这个吧？我也没听说过。查了下 Wiki 才知道这个守卫呢是以色列独有的一种兵士。解锁传统里说到呢，我们的人民曾多次被迫流亡和被驱逐，尽管悲惨，这些经历呢让我们尤为擅长后卫部队的战术，减少伤亡。那么为什么会这样呢？我不好说，我只做兵士评价。守卫的伤害呢和征召兵一样但是拥有24的坚韧和40的掩护，非常的扛打。打不过呢还能跑，非常低的车队损失。40的掩护呢，甚至放眼全部类型的兵士那也是顶级的数值了，可以说是加强版的小强了。哪怕用毒气杀虫剂都杀不光，春风吹又生。虽说呢这个成本和伞兵一样，但是编队实力高了非常多，性价比算是排到了第一名。但是伞兵的性价比呢都很不错这并不算是什么很突出的优势。综合评价给到人上人另外还有缺点这个兵士呢没有任何的有利或不利地形，制作组应该也没想到会有人用到这个兵士。第三位强盗，这个兵士呢解锁于冒险者的征召被排斥者决议。当你在不法之徒道路上呢走得足够深厚，那就可以花费2000威望与500块钱通过决议，降低3个等级的威望，获得土匪的恩主永久修正。接下来呢每次犯罪都可以获得1小支可以继承的事件士兵，强盗就是其中一种。属性面板全面高于标准伞兵，额外克制弓箭手。其他的几个不法之徒兵士在各自领域里都因为只有50的规模而垫底拉胯，唯独这个强盗虽然呢也因为同样的原因垫底了，但是额外克制一个弓箭手所以显得没有那么拉胯。评级给到 NPC 好了。第四位山民，解锁于摩洛哥地区的巴拉尼斯以及中东的也门文化。这个兵士的成本呢是除了护从伞兵之外最高的，组件需要81，这价格呢直逼90块钱护从了，再加9块钱都能组2队的标准伞兵了。那么问题又来了，那值得吗？首先说这个面板编队实力呢非常优秀，综合性价比稍微低一些但是也很不错了。克制的话，山民除了重步兵之外额外克制轻骑兵，并且在山地、沙漠山地与丘陵都有很不错的加成。再来看一下环境，巴拉尼斯的领主呢有很多位于伊比利亚半岛上，半岛上呢还能看到伊比利亚骑手与一些同教兄弟的马里尊这就很巧了。山民刚好克制轻骑兵与重步兵，半岛上的丘陵和山地那也很多，山民会发挥的很好。退出伊比利亚半岛回到北非也不会有什么天敌，骆驼骑兵和蒙面者轻骑兵也不是什么致命威胁。综合评价我觉得可以直接给到行。第五位几内亚山民，解锁于西非所有几内亚高地传承的文化。我们来看看这个山民表现如何。首先价格54，这个呢是标准的伞兵花费了不过也没什么好看的这个西非这里呢部落制居多，野人不花钱的，编队实力属于中上等。但是这个西非的环境对于几内亚山民来说不算友好。几内亚高地传承，南边接壤的文化呢有荒野猎手可以用。这个猎手呢不仅克制几内亚山民，而且属性也强了很多。价格俩兵士价格一样，这怎么说呢？这个评价给到 NPC 了，毕竟这个几内亚山民的实力在伞兵里还算不错了。第六位撑杆天兵，整个 CK3 游戏里最有意思的兵士之一了，解锁于只有关切文化能看到的撑杆跳文化革新，位于北非西边这片群岛很不起眼。如果抛开不法之徒强盗的话，那么撑杆天兵的性价比与编队实力在伞兵中那都是倒数第一。但是撑杆天兵加了0.1的工程进展，这些身手矫健的勇士配备了长柄跳杆，
可以在山地中闲庭信步，甚至可以冲过撑杆跳过城防工事。我觉得这个撑杆天命啊是一个很有趣的玩具，推荐大家玩玩看，给到顶级好了，带点私信。第7位，非洲之角勇士，这一听就是东非的兵士啊，名字非常炫酷，成本与标准伞兵啊一模一样。不过这个也不用怎么考虑性价比，大多是部落之野人在用，伤害掩护比轻步兵稍微高了一点，有利地形改为了山地、沙漠山地与丘陵，增益很不错。性价比也很高，但是呢没有什么特点，周边环境呢也就这么回事儿，最终评级给到人上人。第8位，胡登达赫民兵，这个也没怎么听说过吧。这个兵士呢解锁于中世纪晚期的适应性民兵革新，而这项革新的显示前提是拥有荷兰文化的维田啊，这个字儿读维，价格与伞兵一样，伤害坚韧稍微高了一点，除了重步兵之外呢，还能克制重骑兵啊，那就很厉害了。但是这个兵士呢解锁于中世纪晚期，等他解锁之后，那世界都群魔乱舞了，用处不是很大。那不过呢，能克制重骑兵啊，那确实很厉害。最终评级给到密 C 吧，因为没有什么出场机会啊。这个兵士和之前以色列的守卫一样，没有任何的有利或不利地形，制作组应该也没想到会有人用这个兵士。第9位，约姆斯维京海盗，北欧特色兵士啊，本家人无法招募，只能通过组建约姆斯维京人事件获得，算是诺斯人的骑士团兵士，伤害30，坚韧30，追击40，掩护40，额外克制弓箭手，无有利或不利地形，冬季呢还有加成。这位是所有伞兵类型中属性面板最高最强的，只有中世纪晚期的伞兵编队实力稍微强大一些。这么说吧，轻步兵的编队实力 12.6， 而约姆斯维京海盗高达30啊，这个数字甚至超过了一部分重步兵，这个也给到顶级好了。第10位，勋号伞兵，伞兵真正意义上的 PRO 加强版，通过伞兵对应的勋号骑士解锁。伞兵的护从啊，与其他的护从不是特别一样，从部落时期开始，护从伞兵的性价比呢就很不错了，属性也遥遥领先其他的伞兵啊，很不错。到了圣期呢，更是有30的伤害，24的坚韧。哎呀，但是吧，这个护从啊有数量限制，那更别提护从伞兵了。总结来看，给到人上人好了。最后的第11位，边防军，罗马最后的荣光，帝国的中流砥柱。虽然说这个面板啊和伞兵几乎没区别，但是组建一队只需要 40.5 元，这个价格是整个游戏中啊所有可以正常投入战斗的兵士中最低的，没有之一。维护费也是最低的，没有之一。在丘陵与山地作战呢，还会有很不错的增益。在东罗马帝国境内，边防军是最常见的兵士。如果有朝一日东罗马帝国被突厥蛮子摧毁了，那么边防军就是从头再来重建罗马帝国的底气。鉴于对东罗马帝国的忠诚以及边防军的超高存在感啊，给到顶级。好了，这就是全部的轻步兵排名了。喜欢的小伙伴请3连加关注，这里是旭日梦，我们下期见。